好，那再来的话呢，我如果希望可以帮我把那个刚刚的这个公式哦，其实也不会太冗长了，不过我是希望能不能把它精简一下，最好是说呢，这三个变成三个参数哦，然后我直接给一二三，它最后就结果都出来，但是内线的函数应该没有这一个啊，因为 test 已经够精简了。那如果假设你要把某一个函数变出来，变你就希望让它帮你写的话，那这个时候当然你可以用 ChatGPT 说，请你帮我改写成 VBA 程式。哦，不过如果你假设没有特别的叙述哦，它可能会用 sub，也可能会用 function。啊，如果你不在乎的话，没关系，你可以传送好了，那它就会自己帮你跑出来了。我看运气，有的时候会用 function，有时候会 sub，哎，这时候它用 sub。所以如果假设哦，他给的答案不对的话，哦，那没有关系，你可以再到这个问题哦。如果你要修改的话，也蛮简单的。这个问题有没有？它的前面不是一支笔吗？那一支笔的话，其实就是修改问题的意思。你可以重新修改问题再丢出去啊。所以如果你假设了哈，你说我不要这样的，我要可以帮我什么？帮我写一个什么？哎，这个 VBA 的自定函数好了，也许我们用中文，我发现它也可以。可以懂的意思，自定函数好了，哦，就这样哈，把那个程式改成自定函数啊，哦，OK，那所谓的自定函数当然就是所谓的 function，哦，就我刚刚讲的，那把它传送一下。所以呢，如果假设说它给你的答案不是你要的，那你其实是可以在问题的前方有一支笔，你可以改完之后再重新传送，它就会重新。帮你产生答案了，我看一下有没有？哎，他看得懂吗？哎，有没有自定函数？有了，他看懂了哈。然后以下是自定函数，哎，他帮你把步骤哦详细说，就前面讲过吧，LT 加 F11 哦，打开 VBA，然后插入模组，这个是 module 就是模组哦。然后底下就是哎，没错，应该就是我们要的。然后你可以把它复制一下，复制完之后的话呢，接下来哈。我就直接把它贴到我的这个 VBA 里面啊。不过特别注意啊，有一种状况啊，像我刚刚有没有发现？哎，其他点怎么点不进去？哦，大部分原因都是在哪里呢？因为你前面这边哦，如果你的游标是停在资料编辑的里面，你的 VBA 就点不进去了。所以怎么办？这边有个叉叉，有没有取消掉？OK 哦，好，那接下来的话就切到 Visual Basic，把刚刚的这个 function 它产生这个复制一下。贴到这个 module 的下方，有没有 module？这个 module 一有没有？那一般是贴在下面的啊。不过你说老师，那如果我不希望放下面，我可不可以另外再插入一个新的？也可以的，只是会变成说，之前有同学一直插入好多个，然后最后他程式放哪里都搞不清楚。所以刚开始不要那么复杂，我们刚开始就一个就好了哦。OK，然后呢，把它贴到下方。那接下来的话，你需要知道什么？哎，第一个哦，function 后面的名称。就是你将来会在使用者定义里面出现的名称，它叫做 format number，OK 哈。接下来的话，引数的名称就这三个：F4、G4、H4，OK。那你说老师，那将来这个名称可不可以改？那当然可以改啊，我们先不改好了哈，我们先试试看好了有没有成功哈。所以第一步的话，我刚刚其实只是针对呢。这个 ChatGPT 里面的问题哈，记得哦，这个地方有没有？有一个叫编辑讯息这个按钮很重要哦，把它编辑一下，加上自定函数这个关键字，OK，好，那接下来的话呢，它给的答案是对的，把它复制过来之后，再来的话呢我们就来 run 看哦，所以接下来就把这个旧的资料先删掉，删掉就 Ctrl Shift 向下，把它选到底，按 Delete，Ctrl Shift 向下了这个快速键，我建议可以把它背起来，这个蛮常会用到的哈。Delete 掉，Ctrl Shift 哦，游标放这边嘛，Ctrl Shift 向下，这样就选到底了哈。那 Ctrl 向上就移到最上面，Ctrl 向下就移到最下面。Ctrl 键按住的话可以移动哦，这个范围的边界哈。那 Shift 就把它选起来，OK 哈。好，那接下来的话呢，就插入函数。使用的定义里面有没有一个叫什么呢？function 后面的名称叫做 format number，按确定之后的话，哎，有了。接下来引数的名称叫什么？F4 啊，其实 F4 我们知道，F4 是这个，G4 的话就这个，H4 就这个
好，啊，最后答案对不对？哎，没错哎。啊，不过你说我这边不是零啊，这个084啊，其实最重要是看这边的。其实他拿过来之后，里面实际上是84啦，这个是表面，所以有的时候不要让 Excel 表面的那个格式混淆咯，表面不见得对哦，什么才对的？背后的东西才对哦。OK 哈，好，那最后结果对不对？哎，最后结果对，按确定，那把它向下填满，嗯，这样 OK。哎，所以你说哇，很方便呢，像以后的话呢，我都根本不用都不用记哎，有点像直接按确定嘛，然后有点像一个萝卜的坑，有没有？这样子就完成了，但是哈、哦，就马上有同学说，老师可是问题哈、哦，这个函数名称有点不是很好理解，而且以后那个名称哦，如果太多的函数，我不知道这是要什么，所以可不可以改名称呢、啊？哎，当然可以啦，啊，比如说你想要改这个名称，还要改这三个名称如何改哦？跟各位讲哦，如果你要改这三个名称的话哦，很简单，直接到Visual Basic 里面哦，把 function 后面这个名称哦直接改掉就可以了。比如它叫 format number 嘛哦，你说我老师可不可以把它改成中文的好了哦？比如这样嘛，手机函数啊 ，OK， 这样应该很简单嘛哦，手机函数 ，OK 哈、哦。但是请记得哦，这个空白不要不见哦哈。然后呢，刮弧也不要不见哦，反正就是在function跟刮弧中间，啊，就是它原来那几个字啦，啊，你可以删掉换成别的都没关系，好，所以将来的话那个名称就变成手机函数了，好，那再来的话，还有三个引数嘛，刚刚是跳 F4 嘛，那这要叫什么叫？哎，叫电信业者啊，所以我直接拿这边这个名称有没有 ？Ctrl C， 直接拿来这边贴上好了，啊，所以它这个本来是 F4 的。这叫电信业者，然后这边的这一个叫门号区码，这个取消掉哈，然后把它改成这个，这边要空白哦，这个空白一定不能拿掉，那这个门号末码取消一下，切过来哦，然后把它直接就改成这个名称。好，那这样的话哦，我把它做一个名称的修改，这样会更加的。来怎么样贴近我们的习惯？好，接下来的话来试试看哦，最后就改1234对哈、哦。那我贴到这边之后哦，插入使用者定义的时候，你会发现哦，它马上出现的名称有没有？就叫做手机函数了。而且它后面的三个引数名称哦，不再是 F4、G4、H4， 而是你看得懂的，按确定，有没有？哎，电信业者。还中文的有没有？哎、欸，那更亲切一点哦。那这边名称给他，这个区码给，这个门号区码，门号末码好。哎、欸，可是你会发现哦，哎、欸，按确定之前啊，大概已经看到有一个错误了。什么错误？哎、欸，这边没有东西耶。那你如果按确定的话哦，结果应该是错的。哎、欸，为什么？其实跟各位讲一下哦，我刚刚漏改一个地方。不过他已经告诉你了哈，漏改哪里呢？其实哈，下面这边他跟你讲说，哎，这个地方错了哦。为什么错了哈？跟各位讲哦，上面这个名称有没有？如果你改的话，请记得哈，下面还有一个地方会联动，因为他会把最后结果丢回来给他自己。所以请记得哦，将来方选名称改的话，这个跟这个要一起改。所以怎么改？很简单，就直接怎么样？把这个手机函数四个字 ，Ctrl C， 直接把它盖过去就可以了。它之前好像叫什么 format number 哈、哦，贴上就可以了。那其他应该就不用动了，好，应该没问题了。把它执行一下，看一下，哎，出现了。哦，不对，还有个地方哈、哦。好，那再来的话还有什么？因为我刚刚还改这几个名称，本来叫 F4、G4、H4。但是哦，底下我没改，所以你会发现哦，因为它本来叫 F4， 啊哪边有 F4 的，就把它跟着改一下。哎，这边有 F4， 所以哦，刚刚叫 F4， 所以这边的话，记得哦，你要把它改叫做有没有电信业者，你就不能够让它也叫一样这个 F4 哦，不然的话它会抓不到资料哦。啊，另外还有一个地方，这个地方要改。这个叫 G4 嘛，所以
本来它叫居士，但是已经被我改成叫门号区码，所以把这个门号区码也把它踢过来这边，居士啊，这个是居士的原来位置。然后这边的话 ，H4 的话是这边，这个要改，我把它盖过。啊，底下这个不用改哦，这个 format 的居士 format 这不用改哦，所以哦，改的话哦，除了改上面这四个之外，有没有？另外的话呢，这个地方要改啊，这个比较重要。还有这三个一二三，它本来是 F4 哈 G4 H4， 那你就分别把它改成你现在改的名称，这样就 OK 了哈，应该理论上应该没问题。好，把它执行一下。那再执行的话，你直接把它打勾，向下填满，这样就完成了。OK 哈，那请各位试一下哈，这个地方可能在修改程式的部分哦，会比较容易出问题，所以呢，我待会啊也会把我刚刚写的程式啊，也许把它贴到云端上给各位参考。改完的啊，就是这个修改完的，我把它放在这里吧。所以你们待会要参考的话，可以参考云端白板上面的第十二页的位置哈。来，画面还给各位一下。那我们也先下课休息一下，待会再来看哦。